好 ，Google 的表单应该有玩过了啦，哈。那再跟你讲完整一点 ，Google 表单你可以点进来，好，这边应该都会操作啦。那我就先以已经做好了一份咖啡订购单，我就不再打这些了。那你咖啡订购单做好之后呢，这个应该都会吧？应该没有人不太会的吧？好，那你可以去选择，这里会有一个调色盘。那调色盘的用意是，好，等一下。这些功能呢，你们可以自己去踹啦，这样了解吗？这些功能你可以自己去踹。那这边会有一个调色板，调色板这边会有一个这个选项，你可以去选择你的主题，这样了解？你的主题，它有很多主题，你可以自己选。因为这个网络实在，我看到不行。好，不管了，就是你们等一下去看看，点这个，然后点调色盘，然后这边会有出现很多主题，像这个主题，你喜欢什么主题就点一下，然后选取，那就换过去那个主题了。好，那你也可以自己点一下调色盘，点一下这个，这里会有一个上传照片，你也可以选择你喜欢的照片啊，比如说你们接下来的比如说你们班级旅游或聚餐，那你就可以用这个那个聚餐的照片等等，这些都可以去使用的。好，那这边这边就会换过去了，这样了解吗？好，那设定呢？看你要不要仅限一回复一次，这样懂？就是说你要仅限回复一次，它就只能输入这个账号，然后就只能一次。他下次再登录进去不行，他跟你讲说你这个账号已经提交过答案了。所以这个你们就是要做统计的话，你们可以把这个打勾，啊，把这个打勾，我就说这样的统计会比较精准的。那之后大使呢，表单它还有新增一个功能叫做你可以简报的话呢，你可以显示它的进度表。那底下呢就会有它的进度表。这个还有一个叫做我已经确认收到你的回复表单，也就是说人家填写表单之后，它会出现我已经收到你的回复表单，你这个可以自己改。比如说我们已经收到你的回复表单，那会将礼品寄出去给你，这个你可以自己改。那之后它有改一个新的叫测验。什么叫测验呢？第一个，你可以把测验打开来，打开来之后呢，你可以透过提交及公布立即公布成绩，或是你可以透过你手动批阅之后 email 来公布。那怎么去做提交这个东西呢？第一个，我先重新做一个给你看，我就做简单的就好了啦。好，比如说。那这时候你这边就可以选择哈，题目一，比如说1+1多少？比如说2、4、5。好，那你再新增一个问题，什么问题都可以哈，就比如说3减1。那你在做问题之前呢，你可以先把这个测验打开，我做这个啦哈。
那储存。好，那你打开之后呢，他会跟你讲说，好，我要先做一份真实的，你要先做一份真实的解答，然后之后你再传给别人，再做一份他的批阅，你要先自己做一份真实解答。好，所以呢，可以先预览看看。好，比如说1+1等于多少？2，那3减1等于2，好，提交。好，这个是真实的解答，这样了解吗？好，这时候呢，我们就换到另外一个。好，这里会有个答案呢，你可以看一下答案。好，答案是多少？我刚才是不是有提交了？但是是不是没有答案？所以呢，你要在这里面会有一个选择正确答案。好，1+1等于多少？是2嘛？那答案是几分？比如说1等于就50分，这样了解吗？然后3减1多少？2。好，你需要先点答案哦。正确答案是多少？2。那几分？50分。OK。都好了之后，你就检视，好，预览。好，这时候你看到1+1多少？我故意显示好了。3减1多少？2。提交。好，查看你分数。好，你只对一题。好，你们是不是会有检定？那你们就可以用这个来当做你们检定的练习。这样懂我意思吗？好，那你也可以自己选择，比如说测验，你可以手动批阅之后，再email 一次给所有人，这也是可以。好，那最好是我是学的这个啦，因为你一开始的话，你就可以把所有的问题都答案的问题全部设定好。那提交完之后，你就知道说，哦，原来我的提交这个是错误的，正确答案是2，这个是正确答案。好，这样了解吗？好，但是 Google Form 啊 ，Google Form Google 它的新的功能叫做表单，但是我不是比较这个比较不会偏向行销，比较偏向行销的话是像这个，啊，你可以点一下传送，然后这边会有一个叫做缩短网址。那这个缩短网址呢有什么好用的啊？那我给你们一个网站，你们可以去记住啊，叫做 go.gm。好，这里呢是短网址的一个缩写啊，也就是说，你可以在预览里面先不要把它做短网址，就是你在做设定的传送的时候，你先不要给它做缩短网址，你把这个复制起来到这个缩短网址这里，要懂我意思吗？好，缩短网址这里，然后把它贴上去。然后选择缩短，然后完成。好，那这个时候呢，哦，或者是说你也可以不需要，因为它现在新的机制已经改了，就是说你点缩短网址之后，你的缩短网址这里就会立即会有一个缩短网址的这个帮你缩短网址的设定在里面的。那这个有什么好处？你可以去分析你的这个网址到底是多少个人点击，从哪里看，然后从哪些装置看，这样懂吗？比如说像这个，这是不是有16个？那我去看一下它的分析
接断掉，所以不能看。好，像这个就可以看这个，好，这个就可以看，好，点一下，那这里它就可以知道说你的网址，哦，你是从哪一个国家进来的，哦，然后你的点击是多少，这样了解吗？好，比如说我先做一个。直接就用比较正确的方式做，不要让他去说，我自己说，然后复制起来，我贴到脸书，然后等一下你们是去点点看，这样好不好？好，你们等一下都上去点点看，这样知道吗 ？OK，试试看看。